晚上不可以玩水水布丁，要弄到你羽毛生方个啊，没有太阳啊，弄到湿湿，羽毛不会干，你生方个布丁啊，听话。玩水水玩到僵尸鸡。啊，你看你翅膀，你看你羽毛，自己弄受伤了，原来那个水每次就是这样子弄掉的，我还以为你喝水喝这样快吓到我。布丁，给妈妈拍到真橘了。你玩水玩到这样，你看，晚上的不可以玩水呀、啊，丁丁。卢恩就叫你狗狗不要玩水，就叫布丁狗狗不要玩水。又偷风了布丁啊！啊，布丁偷风了啦！弄伤你的翅膀啊，布丁！怎么回事？全全，你老公什么事情？哎呦，咬啊，传传的脚啊，布丁，怎么脾气这样暴躁？布丁啊，你发生什么事情这样暴躁？哎呦，着了魔这样子，奇怪的布丁，每到一个时期就会这样子。你看你老婆在旁边看着你，你吓到传传鸟咯。奇怪哈，你不听哥哥，卢恩呢？你没八点出镜头了。啊，布丁啊，有 OK 布丁。陈川啊，你老公什么事情啊？好了哈，发泄够了哈，布丁。布丁，发泄完了哈，布丁。发泄完了哈，奇怪的嘞，布丁。OK 了哈，奇怪的布丁。